消毒之后必须立刻止血，加压包扎。救人要讲究科学，每一步都不能乱，你们晓得不？混蛋！你要为我父亲偿命！若曦，快住手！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这不科学呀！你们真的是什么医仙医圣吗？治疗外伤的基本流程，消毒、止血、包扎，你们都不知道？父亲，真的是您吗？女儿，我好了，多亏了这位小友，救命恩公在上，请受林某一拜。医神在上，请受小仙儿一拜。小仙心服口服。什么神仙医神，别瞎说，这都是基础操作。你们啊，还是要多学习科学常识。先生大恩，小女子无以为报。我林若曦言出必行，愿以身相许，求恩公应允。恩人，我这女儿可是太阴玄体，号称古今宇宙第一炉鼎，对您未来修炼大有好处。谁在说话？不过我好像记得必须找到太阴玄女，能娶这么漂亮老婆，我肯定干啊！我只是神经病又不傻。是修罗殿。如果明日再不交出升仙令，你们林氏一族都得死，鸡犬不留。漂亮老婆，怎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告诉我，帮你揍他。对不起，恩人，我们恐怕无法成婚了。恩人的大恩大德，小女子来世再报。搁这玩仙人跳呢，一会儿结婚一会儿不结的，不带这么耍人玩的啊！是修罗殿。我父亲就是中了修罗殿的暗算，他们明天会亲自上我林家挑战，逼我们交出升仙令。修罗殿势力庞大，高手如云，明日我林氏一族恐怕鸡犬不留。这修罗殿简直欺人太甚！修仙界弱肉强食，历来如此啊！什么修罗殿，敢欺负我老婆就是欺负我。放心，明天我来替你们林家出战，看我不打得他们满地长牙。不可！听闻修罗殿有无数武道宗师坐镇，恩人您虽然医术高超，但动起手来恐怕不是那些武道宗师的对手。不如趁早带着林氏一族逃命去吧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愁没柴烧。什么武道宗师，乱七八糟的。他有神功，我有科学，你们要相信科学。只要有我在，你林家必定安然无恙，一根毛都不会少。不过，现在有更要紧的事儿，洞房。恩人，昨晚你怎么？叫老公。老公。唉，这声老公真好听，比吃了蜜还甜。你弄那么多鸡蛋干什么？那是我的秘密武器——核弹，威力无穷。先不说这些，让我看看你的绝世大凶器。林家人都给我滚出来受死！林家人都死绝了吗？出来受死！连我修罗殿堂主都不认得，给我掌嘴！哼，林家人都这副怂样吗？真想让你那死鬼老族长亲眼看看你们跪地求饶的可怜样子。怎么，修罗殿堂主就这么想念老夫吗？你还活着？不可能！你中了噬魂精铁之毒，灵魂早已被吞噬殆尽，绝不可能活！老夫神功盖世，区噬魂精铁能奈我何？不想死的，现在就给我速速离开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老子可不是吓大的，虽然不知道你走了什么狗屎运，但我修罗殿既然来了，岂有空手而回的道理？识相的话，乖乖交出升仙令，再将你这女儿林若曦许配给我做第32房小妾，否则今日林家上下鸡犬不留。笑话！我林家绝不会让出升仙令，更不会牺牲我女儿的幸福。冥顽不灵，既然你这么不识抬举，那就让整个林家为你的愚蠢选择陪葬吧。来得正好，老
老夫也要报昨日暗箭伤人之仇。父亲，你竟然已经是大宗师！不错，筑基高人以下，本堂主已无敌。就凭你这三脚猫功夫，也敢与我叫板？堂主神功盖世，世间无敌！老东西，我能杀你一次，就能杀你第二次。今天我看谁还能救你！给我死！大胆放肆，你找死！老丈人，你没事吧？别怕，有我呢。贤婿，你快走，带着若曦走。他是大宗师，你不是他的对手。哪来的废物？身上连半点修为波动都没有，也敢在我面前叫嚣，活腻了！等下，我想想那句话怎么说的来着。哦，对了，我的能量超乎你的想象。你贴么神经病吧？短剧看多了，脑子瓦特了。你怎么知道我爱看短剧？我是土狗，我就爱看这个。这傻子还挺好玩。大爷，我今天心情好。你要是现在跪地磕头给我当狗，我就大发慈悲饶你一命，牙崩半个不字儿，我连你一块剁了包饺子！你敢！女婿，你快带着若曦先走，我来挡住他。这没你说话的份儿。你跪还是不跪？神经病！你笑什么？你敢再上前一步，我就让你尝尝核弹的威力。什么？核弹？贤婿，你竟然连这种传说中的大杀器都有，太好了！这下我林家有望了。我可是最强科学家，手搓核弹非常简单。太好了，就算他是筑基高人，也绝对顶不住核弹的威力。我们有救了！核弹，那可是传说中毁天灭地的存在。什么？鸡蛋？什么？鸡蛋？拿一盒子鸡蛋就敢说是核弹？你个傻圈是要笑死我们，好继承我们的花呗吗？楚浩，你是不是拿错了？你的核弹呢？不会错。盒子里装鸡蛋，这就是我手搓的核弹。你们这些文盲笑什么笑？要相信科学的力量，鸡蛋用得好，比核弹还猛。贤婿，你别闹了，快带若曦跑吧，老夫来拖住他们。老丈人无需惊慌，既然我拿出这等大杀器，那必是要以理服人，用物理来说服他。我堂堂武道大宗师，你想用物理降服我？咋的？你能拿鸡蛋砸死我呀？你再上前一步，我就要出手了。正当防卫，打爆你都不犯法。老子懒得再跟你废话。修罗殿众人听令，将林氏一族屠杀殆尽，一个不留。吃我一记核弹！神经病！我操，这真是核弹啊！效果不错，威力比预想还大了点儿。看来这批鸡吃的挺好。楚浩，你真是卑鄙无耻，竟然用这等邪术偷袭！哎，你把话说清楚啊！我用的是核弹，这是科技的力量，是物理和化学的结晶，不是什么邪术。你再诽谤我，小心我告你哦！明明就是你们先动的手，我只是正当防卫。你们非法入侵民宅，还要喊打喊杀，我拿鸡蛋砸你很合理吧？不过你要是想继续找死，我也可以奉陪到底。这小子邪门得很，手上那篮子鸡蛋更是古怪。我们现在人困马乏，不是他的对手，只能智取不能力斗，下次再说。怎么，还想试试我这核弹的滋味？刚才那是普通鸡蛋，这次我给你来个茶叶蛋尝尝。等一下，你先别冲动，我有话说。你们林家不过就一块升仙令，你楚浩还有你林若曦两个人一块令牌给谁用？我这儿还有一块升仙令，你敢不敢和我赌一场？怕了你就直说，不用找这么多借口。你要是真有本事，来我的地盘你也一样能赢。
难道是你用了什么见不得人的肮脏手段，所以不敢去我们修罗殿？赌什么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要是你到时候还能赢，我就把我这块升仙令双手奉上，让你和你老婆双宿双飞，升仙问道。楚后不要答应他，他肯定设下了陷阱。好，一言为定，我就陪你玩玩。好，有种！明日午时我在修罗殿殿口等你，我们走。邪绪，此事你不该答应啊！那修罗殿堂主出了名的阴险狡诈，他定是设好了圈套等你钻。是啊，修罗殿的人向来不守信用，明日他们定不会用公平手段与你比试，怕就怕这是场鸿门宴，有去无回啊！贤婿，依老夫之见，你还是带着若曦赶紧离开此地，远走高飞吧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愁没柴烧。老丈人，你就是不相信我也应该相信科学啊！他们那帮人装神弄鬼的，怎么可能斗得过科学的力量呢？漂亮老婆，你可别忘了，你老公我可是个科学家，一个手搓核弹的科学家。哼！你来了，很有胆色。说吧，比什么？当然是斗鸡啊，简单直接。规矩很简单，你我各选一只鸡，让他们斗一场。你要是输了，可就要把你的那块升仙令给我。那要是你输了呢？当然也一样，我会把我这块升仙令给你，公平合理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这些就是今天供我们挑选的斗鸡，你和我就在这些鸡里各选一只，让他们代表主人一战，胜者拿走对方的升仙令。这可是堂主用无数灵药喂养多年的鸡王，吃的都是人参灵芝。你输定了，这只鸡王从无败绩，36战36胜，是当之无愧的不败鸡王，一爪子能抓碎石头。咕咕哒，谁想跟我走啊？跟我走，吃香的喝辣的。这傻子在干嘛？还真是和他主人一样呆若木鸡啊！这哪是斗鸡，分明是只呆鸡。他看起来一点战斗力都没有，要不再选选？养鸡也要讲科学，那只鸡王被喂那么多乱七八糟的激素和药物，早就被掏空了身子，虚得很。我这只可不一样，它站在球上这么久，下盘稳如泰山，眼神看似呆滞，实则专注，一看就是天生的虚坤血脉，是公鸡中的战斗鸡。哦耶！虚坤血脉，笑死我了！我可以给你一次机会更换你的斗鸡，免得你输了说我欺负你。我看你是想抢我的鸡，就不给，我就要它，它是最棒的。就你这种不知道从哪个精神病院跑出来的臭小子，怎么可能知道鸡王的厉害？敢不敢和我加注？下注？下注什么？1000万，赌你的命，还有那块升仙令。我没钱，穷的叮当响，老婆本都还没攒够。这注我来加，这是我林家的传家之宝，玲珑玉佩，它可值1000万。好，既然林小姐这么豪爽，那就算你加注。不过你可不要后悔，输了人和玉佩可就都是我的了。别紧张，相信科学，相信我的眼光。别睡了，快醒来和他玩一玩，拿出你的真本事。哼，这光芒居然真的是虚坤血脉！
哦耶！我就知道你是最强的。怎么可能？我的鸡王是无敌的。我们赢了，我们真的赢了。是啊，我早就说了要相信科学的力量，我的眼光怎么可能会错？1000万，还有升仙令，拿来吧。众目睽睽之下，你不会想耍赖吧？还愣着干什么？拿上来给他！还有呢，最重要的东西。还有什么？我说的可是3局2胜，这才比了第1局而已。你还要不要脸？明明说好1局定输赢，现在又临时改规则，无耻！那又怎么样？这里可是我的地盘，规矩自然由我来定。我说是3局2胜，那就是3局2胜。说说吧，第2局你想赌什么？赌石。我会给你准备几块石头，你从中挑选一块。如果你的石头能开出比我更好的东西，就算你赢。卑鄙！这个赌石场都是你的，里面的石头你肯定早就了如指掌。你会拿出什么好货给楚浩选？这不公平。哦，那你是要直接认输吗？这东西你还要不要？升仙令，你可要想清楚了。本来你赢了第1轮，这升仙令已经有一半是属于你的了。难道你想半途而废，让你老婆失望？好，我跟你赌，赌石是吧？有意思。不要，这太不公平了。没事，不就是赌石吗？既然老婆想要的东西，身为老公总要为你努力一把。况且在绝对的科技面前，所有阴谋诡计和手段都不值一提。我跟你赌。好，有种，你可别后悔。公子，这里的石头品质都很一般，甚至可以说是次品，果然没安好心。放心，我有科技傍身，再狡猾的狐狸也斗不过好猎手。这是个完全不懂行的小白。这里的石头我早就用 X 光检测过了，都是废料，唯一能出绿的也被我藏起来了。看你这次怎么跟我斗！可以开始了吗？我可以用工具吗？什么工具？你要是拿个核弹出来，这赌局可就没法玩了。就这个。这个生脆，密度高，就这块了。你挑西瓜呢？听声就能辨识。这块石头怎么可能？我明明把它放在仓库最深处，这块才是那堆垃圾里唯一能开出翡翠的真货。他怎么找到的？他还真有几分狗屎运，竟然能在一堆废料里把唯一真货挑出来。不过也就到此为止了，在我的地盘还能让你翻了天？堂主办好了，换成了那块只有1点碎玻璃的破石头。干得好，他也就只配得上那块破石头。喂，你的石头呢？不挑吗？还是说你直接认输了？这可是我珍藏许久的宝贝，经过了最严密 X 光检测，绝对不可能输，我赢定了。哼，这就是我选的石头。你耍赖！这分明是你早就准备好的极品原石，根本不是从这堆石头里选的。这是我的地盘，规则由我来定。你也有意见？这块料子不错，应该能开出点东西，但比不上我那块。要不你再挑挑，我给你机会。你就现在可以嘴硬了，等会儿开了石头，我看你还怎么笑得出来。楚浩，你输定了。开始，给我小心着点儿，这可是极品。出绿了，涨了，大涨啊！你们看，是翡翠，上好的翡翠。看这色泽阳绿，水头足透亮，价值不少于500万。堂主真是厉害，随便一出手就是500万的翡翠。楚浩这次可真是要完蛋了。
楚浩，听见了没有？500万，你输定了，你服不服？认不认输？急什么？我的石头可还没开呢，笑到最后才笑得最好。怎么了？石头被换了。你怎么能做这么卑鄙无耻的事？换石头？你们有证据吗？这里这么多人看着，谁看到我换石头了？这就是楚浩亲自挑选的石头，大家都可以作证，是不是啊？是，我们亲眼所见。这可是你说的，这石头就是我选的那块，那就开吧，可别后悔。楚浩，放心，我刚才已经用科学手法重新检查过，这块石头里面的东西可比他那块翡翠值钱多了。如果我没看错的话，这里面是七彩琉璃祖母翡翠。真是个傻子！这块料子表象极差，松花都没有，连最普通的绿都开不出来，还说什么七彩琉璃祖母翡翠，简直是痴心妄想！就是啊，我从业50-60年，听都没听过这种东西，这分明是一块下等废料，一文不值。公子，我这就带人去找，一定把您原本选的那块石头找出来。不必，就开这块。楚浩啊，楚浩，你到现在还想打肿脸充胖子？好，既然你这么不知死活，那我就让你死个明白。我实话告诉你。这块石头里是我让人塞进去的啤酒瓶底子，还什么七彩琉璃祖母翡翠，你真是个大傻逼！你急什么？开一下不就知道了？科学是永远不会错的。好，开！我要你死得心服口服。来人，开始！人啊，一定要相信科学。不要被表象迷惑，可惜了，这么好的石头居然被当成废料扔在角落，真是暴殄天物。天哪，是真的，真的是七彩琉璃祖母翡翠！我卸了一辈子石头，从来没见过这样的无价之宝啊！七彩霞光，这是神迹啊！我出1000万，这块石头卖给我！你扯犊子呢！1000万，这可是传说中的七彩琉璃祖母翡翠，无价之宝！我出5000万，我出1个亿，都别跟我抢！怎么可能？这绝对不可能！都给我闭嘴！我明明都检查过的，这里面只有一块碎玻璃。怎么会？哎，你可别给我装死啊！升仙令拿来，愿赌服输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我头晕，我要休息。我看你是忘了它的滋味了，要不要我帮你回忆一下？这次我给你来个双黄的。对喽，这才乖嘛，早这么痛快不就完了？小子，你别得意，我们修罗殿的人不会放过你的，店主会让你生不如死。怎么，你们也想吃？自己拿啊！这不是核弹吗？漂亮老婆，你不会真以为手搓核弹那么容易吧？那玩意儿要真那么容易做出来，世界不早就乱套了？咱们要讲究科学，这就是我早上出门时煮的普通鸡蛋啊！我才不扔给他们，浪费粮食。不过吓唬吓唬他们，效果是一样的，这就叫心理战。店主，属下办事不力，不仅没有拿到林家的升仙令，还把自己的那块也折进去了。什么？蠢货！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本座留你何用？店主息怒，本来所有事都在属下掌握之中，属下已重创林老狗，眼看就要拿下林家，没想到突然冒出来一个人。什么人？一个看起来像神经病的年轻人。他拿着一篮子鸡蛋，说是核弹，炸伤了我们一众兄弟。那鸡蛋威力诡异无比，属下护体宝甲都被炸裂了。
而且这小子运气好的实在出奇。他在斗鸡场随便一挑就挑中一只拥有虚坤血脉的斗鸡，击败了属下用灵药喂养多年的鸡王。更离谱的是，他拿只破手电筒在一堆废料里，竟然找到一块七彩琉璃祖母翡翠的石料。属下明明仔细检查过，那些东西在他出现之前毫无异常。斗鸡场那只芦花鸡就是普通肉鸡，根本没有什么虚坤血脉。还有那块石头，属下用 X 光检测过，里面只有玻璃，怎么会开出七彩琉璃祖母翡翠？拿着一篮子鸡蛋说是核弹，言出法随，点石成金。这怎么这么像他的能力？不可能！当年我亲手设下万魔勾魂大阵，拘走他一魂一魄。就算他冰结转世成功，也只会变成魂魄不全的傻子神经病，绝不可能还拥有这种力量。本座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这块升仙令你拿着，无论他是谁，有什么古怪能力，你都不能让他进入仙门。若是再失败的话，是，属下遵命。这次属下定不负店主所托。贤婿啊，如今我们有了2块升仙令，你与若曦若能通过测试，一同进入仙门修炼，那可真是我林家大幸，光宗耀祖啊！哼，他怎么也会来这儿？还真是阴魂不散啊！没想到你还真敢来，我还以为你会夹着尾巴躲回精神病院去。我为什么不敢来？这仙门是你家开的，倒是你这个手下败将1次2次3次输给我，怎么还有你？脸皮比城墙拐角还厚啊！你，算了，本堂主今天心情好，不和你这个神经病计较。不过我还是好心提醒你一句，不要自取其辱。像你这等毫无修为的废材，绝对通不过仙门的资质测试。仙门重地，不得喧哗。吉时已到，请仙门圣器9星混沌杯。请仙门圣器9星混沌杯。鸿蒙初始，天地初开，便诞生了这混沌石碑。其作用之一，便是可测修炼资质。凡是想修仙道者，只需以手触摸石碑，石碑便会显现其修炼资质，以金星数量示之。触碰石碑，金星显现，金星数量代表尔等修炼可能达到的上限。4星之下皆为蝼蚁，终生无望仙道。只有显现4颗金星及以上者，才具有成仙的可能。望尔等好自为之。测仙道资质即刻开始。谁第一个来？我来，就让本堂主来抛砖引玉。6颗金星，实属罕见。此子天赋异禀，未来可成大事。能得此子入门，实属我火凤仙门之福啊！楚浩，你不是自诩比我厉害吗？敢不敢上来测上一测，让大家都看看你这个所谓的科学家究竟有几斤几两？这有什么不敢的？不就是测星星吗？比天上的星星还简单。不过嘛，我还需要准备准备，磨刀不误砍柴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还以为你要拿出什么惊天动地的大宝贝，原来是折纸星星。你竟然想用这种幼稚方法逃避资质测试，果然是个不折不扣的神经病。那我先来。早就听闻林家女儿是太阴玄女，如今一看，此言非虚。太阴玄体名不虚传，太阴玄女先天就有修仙资质，修炼起来事半功倍。林家有女如此幸甚。可惜啊，5颗金星虽然不错，但在这仙门之中也算不得顶尖。若只有你一人进入仙门，在那弱肉强食的竞争之中，必定无法存活下来。
小子，你不会是以为这石碑上显现的金星是你手上折的那些纸星星吧？你以为这是幼儿园手工课呢？就是啊，你以为金星是你手上那些垃圾能比的吗？笑死人了！你们不就是想看星星吗？这本来就是科技能够解决的事情。你们要几颗，我就能给你们整出几颗。想看星星还不简单？两位长老，你们都听见了吧？楚浩说这话的意思，分明就是在质疑圣器。他觉得九星混沌杯测出的金星和他手上那些破纸星星是一回事，这简直就是不把火凤仙门圣器放在眼里。对神器不敬，就是对仙门不敬，对仙道不敬。没错，我不管你是从哪里来的，有什么背景，现在马上过来测资质。若是达不到4星，我便要将你驱逐出仙门，今生今世都不得再踏入修仙之道半步。上台，不可推脱，速速来测。好了好了，催什么催？就不赶着去投胎，我这就去测，让你们开开眼。才1颗，1星废物，连给仙门扫地的资格都没有。本堂主还以为你有多大本事，原来只是个1星废物，真是浪费了一块升仙令。别急嘛，这不得一颗一颗慢慢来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科学实验要讲究循序渐进。是我眼花了吗？居然出现了第2颗，他明明只有1星资质啊！竟然真的有2颗了！我就说了，凡事要讲究科学。这9星混沌杯说到底就是个镜像杯，本质上就是一面镜子。你给它反射几颗星，它就显示几颗星。他身上分明没有半点修仙资质，没有灵根，居然能测出2颗金星，这不符合常理。难道他是传说中的仙姿不显？真正的绝世天才，资质内敛，不显于外。不过才2颗金星，刚刚达到外门弟子水准而已。2位长老可不要对他期望过高。区区2星资质，却在这里装神弄鬼，有本事你再往上加啊！不过是让你们看见2星罢了。既然你们想看，那就继续看吧。科学的力量是无穷的。6星！今日我火凤仙门竟测出2位拥有6颗金星资质的弟子，这真是我仙门大兴之兆啊！他一个没有先天修炼体质的凡人，竟可超越太阴之体，达到6星资质，这简直是闻所未闻的修炼奇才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他这样的废物修仙资质竟然能和我齐平，这一定是障眼法！说了你们又不信，这不过就是科技的力量。想看星星是吧？行，今天就让你们看个够！神气异动，天地色变，难道今日真会出一位传说中的9星连珠之大能吗？9星连珠，居然真的是9星连珠！传闻，只有火凤仙门和修罗殿的真正主宰天帝，才能召唤出如此异象，这是天地的象征啊！哎，别给我来这一套啊！想学科技，自己买书看去，我这都是祖传的手艺。拜见天帝！这个气息不好，是9星混沌杯。主人，9星连炉之象，是天地的气息。主人回来了，我居然没有第一时间察觉。来人，随我一同前往仙门广场迎接天地回归。9星连珠，天地回归。此番天地出自我火凤仙门，便可让我火凤仙门一跃成为3界第1大仙门，天佑火凤。恭迎天地！哎呦喂，你们这是干啥子嘛？9星连香多正常的天象啊，几百年就有一次，新闻上都播过。你们不用这么客气，别拜我了。
平时多看看书，了解了解天文知识，比拜我有用多了。我还是不相信，他不过是个和我们一样拿着升仙令来求取修仙功法的普通人，怎么可能会是天帝？天帝是何等存在，怎会如此不着调？不信是吧？好办，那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做科技的力量。这究竟是一股什么力量，竟然让开天破地时便存在的圣气都经受不住？圣气崩裂，难道它不是9颗金星，而是9星之上的资质？9为极数，10为圆满，它打破了极限。我不相信，开天辟地以来，从未有人达到过9星之上。长老，你们不要被他骗了，他分明用了某种幻术，骗过9星混沌杯，也骗过所有人。依我看，他连1星资质都没有。据我所知，修仙界的确有些小门小派专钻障眼之法，他们游走各大仙门之间，用幻术骗取修仙之法，以此牟利。就是因为他骗不过，所以才会将神器毁去，毁灭证据。长老，你们想想，若是他真的拥有9星资质，神器为何会承受不住？这分明就是他的幻术被神器识破，遭到反噬，才导致神器崩毁。如此说来，确然有道理。此事处处透着诡异。你可有办法证实你的9星之相为真？他没有办法证实，但是我有。此乃上古神器屠龙刀，上斩9天仙佛，下斩妖魔邪祟，无物不破。你敢不敢与我比试一场？用你的实力来证明你的资质。听说此刀威力无穷，金丹境仙人一刀下去也可破其金丹，斩其肉身。如若你真是天地转世，自是不会惧怕这等挑战。但如果你不是，屠龙刀下你将神魂俱灭，彻底断送修仙之路。哦，怎么个比法？我既要为仙门除害，自然是死斗，不死不休。活下来的人可入仙门，得享仙缘；死的那个人尸骨无存，魂飞魄散，无葬方之地。这不公平！楚浩还未入仙门修炼，身上没有半点修为，手无寸铁，如何能受得住屠龙刀一击？你这是赤裸裸的谋杀！就是，屠龙刀可是神兵利器，金丹境仙人都受不住一刀。你竟然要楚浩赤手空拳与你死斗！我可没有说过不让他用法宝啊，他可以用任何法宝来与我对抗，但是他有能够与屠龙刀相媲的法宝吗？老婆，我知道你担心我，我好感动啊。但你放心，你老公我也有我的法宝。你不会是又想拿出你那篮子所谓的核弹吧？乡巴佬，你可知道了金丹境界，仙人已经脱胎换骨，你那等外物根本就伤不到金丹仙人分毫，连挠痒痒都不够。难道你是金丹境？你竟然真的引入金丹境！金丹已成，是为仙人也。他已是仙人，楚浩，你还是认输吧。他引入金丹境是真正仙人之体，更有上古神器屠龙刀在手，你绝对打不过他。与他死斗，只有死路一条。认输，晚了。死斗之约已立，今天你必须和我比一场。我要让你知道得罪我修罗殿的下场。楚浩，我知道你是为了我们林家，为了给我争一口气，但是现在不是你逞强的时候。他已是金丹仙人，手上又有屠龙刀，你斗不过他的。我们认输吧，大了这仙门我们不入了。仙门死斗岂是儿戏，怎可轻易认输？既然一方已经发出死斗挑战书，另一方就必须接下，和他比一场至死方往。如若你真要认输，那便只有一条路可走，自裁谢罪，以全死斗之规。漂亮老婆，你就看好了吧，你老公我什么时候输过？再说了，我可是有秘密武器的。楚浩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要不然你还是自裁吧，好歹可以留下一具全尸。那我也给你一个机会，你现在自裁，我也留你一具全尸，公平吧？好，很好。既然你这么不知死活，那就亮出你的法宝吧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拿出什么破铜烂铁来对抗我的屠龙刀。好吧，既然你这么想看，那就让你见识见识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从垃圾堆里捡来的废品吗？哎，你们真是不懂好东西，这叫做要你命3000。
是我集古今中外科学武器之大成，呕心沥血打造而成的终极兵器。不知所谓。既然你拿出了法宝，那就别怪我手下无情了。接招吧！土豪，我要你死！告诉你一个热知识，冷兵器是抵挡不了火气的，这是科学常识。看到了没？这就是科技的力量。你那什么屠龙刀，在我这火药面前就是弟弟。仙人二位长老，你们可要为我做主啊！我只是想要为大家测试出他是否真的是九星之下，没曾想他竟然对我下了杀招，他这是蓄意谋杀同门啊！土豪，你怎可这般下手无情？他与你以后可是同门师兄弟啊！仙门之中最忌讳同门相残。不是你们说的死斗吗？不死不休，这才刚开始呢。他可还没死。要不我们再打一场？这次我给你来个更猛的。胡闹！够了！像你这样恃强灭弱、对同门下此毒手的心境和做派，即便入了仙门，也绝对无法修炼成仙。我代表火凤仙门宣布，我仙门要收为门内弟子的人是他。你们仙门就是这样蛮不讲理的？明明是他先提出的死斗，也是你们不同意我不打，我打了我赢了，你们却说我错了，我哪里错了？你们耍赖！不跟你们玩了，什么破仙门，老子不稀罕！你看你就是这样目无尊长，长老说话你也敢顶撞，哪里有半点修仙之姿，简直顽劣不堪！错就错在你不该对同门下杀招，他虽有错在先，但你下手也太狠了。明明是你们是非不分，颠倒黑白，还想收我做徒弟，我呸！我还不稀罕你们呢！我火凤仙门可是你想来就来、想走就走的地方吗？今日你毁我圣器，伤我准弟子，若不给一个交代，休想离开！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啊，他打我了，没感觉啊。难道他九星连星之相是真的？受了长老一击，竟然毫发无损？胡说八道！我只是没用全力而已，若是动用全力，他早已……住手！恭迎门主！恭迎门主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本座在后山闭关，就感受到九星混沌杯的异动，谁来给本座解释一下？仙人，有人动用邪术，把九星混沌杯弄碎了。是谁？毁坏了我火凤仙门的镇门圣器！回禀门主，是他，就是这个不知从哪里冒出来的小子，毁了仙门圣迹。他在测试资质时怒须作假，被神器识破后恼羞成怒，将神器毁去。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。这圣器明明就是他自己碎的。关我女婿什么事？在场这么多双眼睛都看到了，是他放上第10颗星星，圣器承受不住才碎的。大家可都看见了，要不是他做了什么手脚，测一个修炼资质何至于圣器会碎？分明就是他用了什么邪门枉道，被圣器反噬，占他们修炼。当真如此？回禀门主，楚浩此人不知用了何种方法，测出了九星连珠之相，而后他又拿出一颗纸星星放在头顶，圣器便震裂了。仙人，他还口出狂道，说自己的资质远胜于九星在天地之上。他这是大逆不道，亵渎天地！他还出手狠辣，将我打成重伤。分明是你们动手在先，是你们非要逼着楚浩死斗。楚浩只是自卫而已，你们颠倒黑白。无论如何，他出手狠辣，对同门毫无怜悯之心，此等行为卑劣之人必须受到严惩。自是要废去他全身经脉，让他绝了修仙资格，以儆效尤。仙人，依小人看，光废去修为还不够，自是要剥皮拆骨，抽魂炼魄，让他葬身于此，永世不得超生。你们说的都很好，很有道理。谢仙人，仙人英明。放肆！你们顶着火凤仙门的名义，在外就是这样是非不分、为非作歹、肆意妄为的吗？你们知道他是谁吗？他也是你们可以污蔑的。
他就是天帝，是火凤仙门真正的主人。门主，他怎么可能是天帝？天帝是何等存在，怎会是这副模样？你没有看到九星连众之象吗？这天地间只有主人一人能带来如此天象，若不是主人，谁都无法做到。你们可知道，主人巅峰时期一根草叶在他手中也可斩落星辰？你们怕他，我可不怕他。我是修罗殿的堂主，黑龙大人的心腹。修罗殿黑龙，哼，一个叛主的狗东西也配让本座忌惮？现在各大门派岌岌可危，你们打了我，就是打了修罗殿的脸，打了黑龙大人的脸，修罗殿副手之间便可灭了你们火凤仙门。尤其是你们两个，楚浩、林若曦，你们三番五次不把我们修罗殿放在眼里，戏弄本堂主抢走升仙令。他日我修罗殿大军压境，定要将你们二人碎尸万段，剥皮抽筋。主人，这贼对您如此不敬，该如何处置，请您定夺。属下听从您的吩咐。这样的人活着也是浪费空气、浪费粮食，就让他消失吧。是，谨遵主人之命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是修罗殿的堂主，黑龙大人的心腹，你敢动我，黑龙大人不会放过你的。哼！回禀主人，属下已将叛贼悉数剿灭，您以后就是火凤仙门的门主，属下火凤愿为主人效犬马之劳。门主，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他可能确实有点本事，但他再怎么样也不可能是天帝啊！天帝是何等存在，怎会是他这副模样？是啊，门主，九星连珠或许只是巧合。你们没有看到九星连中之象吗？这天地间只有主人一人能带来如此仙象。我算是明白了，我不是神经病，你才是啊！这位门主，我认真的告诉你，这世间根本没有什么天帝，我也不是天帝，我就是个科学家。这个世界的真理就是科学，比如这九星连星的天象是不常见，但就是有啊。天文学上叫行星连珠，都是有科学依据的。这块石碑就是个普通的镜像原理装置，我头上放几颗纸星星，它通过某种光学原理反射几颗星，这不很正常吗？就是质量差了点，批发市场买的吧。你放肆！还有这个屠龙刀，含碳量高一点，淬火工艺好一点，但它本质上还是铁啊。铁的硬度能比得上 TNT 炸药爆炸产生的冲击波？你要相信科学，科学才是世界上唯一的真理。什么修仙都是封建迷信。主人，您就别闹了。当年您冰结转世时，被黑龙设下的万魔勾魂大阵拘走了一魂一魄。多司宫的太上老君有一味丹药，名为九转还魂丹，对于修补魂魄相当有效。若能求来，或许能让您恢复记忆和实力。我愿去多司宫为楚浩求取九转还魂丹。老婆，我不想去，什么还魂丹听着就不靠谱，都是迷信。如果你恢复了记忆，恢复了实力，你就能保护我，保护林家。你不是一直说要我相信科学吗？那你就去把那颗丹药弄回来，证明给我看。是啊，你可是天帝呀！等你恢复了记忆，那该多威风！行吧，行吧，既然是老婆想让我去，那我就去呗。谁让老婆最大呢？门主，大事不好！修罗殿的黑龙殿主派人送来了战书，说3日后要亲率大军踏平火凤仙门。主人，黑龙已经等不及了，3日后他就要动手。那就先去兜树宫找那个什么老君弄丹药，回来再收拾他。3天时间，来得及。你真的有把握吗？黑龙可是金丹大圆满的修为。修为是什么？是能量。能量是什么？是物理量。只要是物理量，就可以被测量、被计算、被转化、被抵消。科学面前，没有什么是不可以战胜的。你以前也这么厉害吗？我是说，你还是天帝的时候。记不太清了，像是隔着一层水雾看东西。但我有一种感觉，前世的我太依赖力量本身了，力量越强，越容易忘记力量从何而来。这一世，我从零开始，反而看清了很多东西。比如呢？比如，真正的强大不是能打败多少人，而是能帮助多少人。比如，有个漂亮老婆，比当什么天帝幸福多了。你能不能正经一点？我很正经啊。科学证明，婚姻幸福的人寿命更长，工作效率更高，这是经过大数据统计的。主人，您要的稀土磁铁，我派人从凡间采购回来了。太好了，有了这个，我的超导电磁屏蔽防护咒就能完成了。废物！给了他2次机会，2块升仙令，竟然连一个神经病都对付不了，还赔上了自己的命。店主息怒，那楚浩能在火凤仙门闹出这么大动静，想必确实有些古怪手段。堂主折在他手里也不算太冤，不过店主放心，属下已经派人打探清楚了，
那楚浩身边除了火凤和林家，再无其他元首。3日后大军压境，火凤仙门必破无疑。那个9星连珠的异象，你可查清楚？查清楚了。据我们在火凤仙门的内线回报，楚浩在测试资质时确实引发了9星连珠，甚至让9星混沌杯碎裂。但火凤仙门的2位长老认为，并非真正的9星资质，那只是某种障眼法。障眼法？9星混沌杯是开天辟地时的圣器，什么障眼法能骗过他？除非他真的是那个人。店主是说天帝？当年本座亲手设下万魔勾魂大阵，聚走了他一魂一魄。就算他真的冰结转世成功，也绝不可能恢复前世的记忆和实力。可如果他的魂魄没有被完全聚走，或者说他用了某种方法补全了魂魄，店主多虑了。即便他是天地转世，如今也不过是一个凡人。3日后大军一到，他有通天丈量也难逃一死。不可轻敌。若他真的觉醒了哪怕一丝力量，都不是我们能对付的。必须在他完全恢复之前除掉他。店主的意思是，原定3日后的进攻提前到明日。另外，你亲自带人去兜朔宫，务必在他们之前毁掉9转还魂丹。属下明白。可是店主，兜朔宫是太上老君的道场，那老君脾气古怪，未必会给我们面子。太上老君，一个炼丹的老头罢了。你带上本座的黑龙令，就说修罗殿愿意用3枚渡劫丹换取他的一炉9转还魂丹。他若识相便罢，若不识相，你知道该怎么做。属下明白。楚浩，无论你是不是他，本座都不会让你活着离开。这一次，本座要让你神魂俱灭，永无转世之机。这就是院长说的超导电磁屏蔽防护罩，看起来怎么像个鸡笼子？别乱说，院长可是天地转世，他做的东西肯定有深意。从结构学角度来说，网状结构确实是实现电磁屏蔽的最优解。法拉迪龙就是个大号的鸡笼子。你的直觉很准，回头可以来我的物理培训班旁听。你已经忙了3天3夜了，休息一下吧。黑龙的人随时可能来。差不多了。这个防护罩的核心原理是用超导材料形成一个闭合的导电回路。当外界有强电磁场，也就是所谓的天雷袭来时，回路中会产生感应电流，产生一个与外界电磁场大小相等、方向相反的抵消磁场。这样一来，防护罩内部的电磁场强度为0，天雷根本劈不进来。主人，探子来报，修罗殿的大军已经出发，预计半个时辰后抵达山门。领军的是黑龙本人，还有他的得力干将黑煞。来得好，正好试试我的新发明。这是我特制的电磁脉冲干扰器，是用高压电容瞬间放电产生强电磁脉冲，可以干扰甚至烧毁一定范围内的灵力运转回路。你们修仙者的灵力本质上也是一种生物电信号的定向传导，只要干扰了这个信号，你们的法术就会失疗。这东西真的有用吗？理论上是成立的，不过因为时间仓促，还没有做过活体实验。火凤，你愿不愿意帮我测试一下？属下愿意。主人，这东西真的能干扰灵力运转？很好，等黑龙来了，我就用大功率版本的给他来个灵力休克，让他体验一下科学的力量。火凤仙门的人听着，修罗殿主黑龙大人驾到，限你们1炷香之内交出楚浩和林若曦，否则大军过处，鸡犬不留。你就是楚浩？是啊，就是你杀了本座的堂主，毁了本座的2块升仙令。不过我得纠正一点，你那堂主是自己找死。你要是不服，咱们可以再赌一场，这次赌大点，就赌你的命，怎么样？店主面前也敢口出狂言？你就是黑煞，那个专门替黑龙干脏活的。我听说你前几天去了兜素宫，想毁掉9转还魂丹，结果呢，被太上老君一拂尘扫出来了吧？你怎么知道？科学家的直觉。再说了，太上老君那老头虽然古板，但还不至于蠢到和修罗殿做交易。他那兜虚宫里的丹药，比你们修罗殿的渡劫丹珍贵多了。本座不想和废话，今日来此，第一，取你性命；第二，带走太阴玄女。你若识相，自己了断，本座可以留你一个全尸。第一，你那个万魔勾魂大阵的电磁屏蔽原理我已经破解。第二，你当年拘走的那一魂一魄，我3天前就已经用量子纠缠的方式重新锚定回我的能量。简单说，你那破阵对我已经没用了。你说什么？不可能！那一魂一魄明明在本座手中。你是说这个吗？你那阵法说白了就是一个低配版的量子井，利用特定频率的灵力编动，将灵魂碎片束缚在市井中。原理不难，破解起来也简单，只要用一个频率更高的逮到信号，就能把碎片从市井中共振出。你真的是那个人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
我今天要用科学告诉你一个道理：力量从来都不在于你能毁灭什么，而在于你能理解什么。火凤，启动防护罩，让他们见识见识什么叫做科学的力量。这就是你的倚仗，一个灵力护罩而已。修罗殿众将听令，给我破开它！怎么可能？我们的法术完全不起作用！雕虫小技，贝莎，你来。这是什么妖法？这怎么可能？这到底是什么罩子？连黑煞护法的法术都破不了吗？这也太邪门了吧！好，很好。既然法术奈何不了你，那本座就亲自破了你这破罩子。九幽魔功第7重噬灵掌，超导线圈进入过载状态，让你见识什么叫做真正的电磁屏障。这不可能！怎么样，服不服？不服的话，我还有升级版电磁脉冲干扰器，要不要试试？保证让你的灵力系统直接瘫痪。楚浩，今日算你赢了，但你别高兴得太早。本座在修罗殿等着你，下一次，本座会让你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绝望。主人，黑龙虽退，但他绝不会善罢甘休，请主人尽快恢复全部实力，彻底铲除这个叛徒。恢复实力的事不急，老婆，咱们该去兜戏宫了。太上老君那老头欠我一个 U 盘的人情，正好去讨回来。这里就是兜售宫啊，看起来也不怎么样嘛，还没有我们镇上的土地庙气派。别乱说话，这里是老君的道场，不可无礼。什么人，竟敢擅闯斗力宫？仙人，我想为我家夫君求取丹药，还望仙人通融一二，代为禀报。师傅可不是你们想见就能见的，每日来求丹的人多了去了，若人人都见，师傅还要不要炼丹了？他们是来偷东西的。说什么？回禀仙人，他们什么人也不是，就是一群不知天高地厚的蝼蚁。他们来兜售宫，就是想偷东西。你胡说八道，血口喷人！我怎么胡说了？你们难道不是想要九转还魂丹吗？那是什么级别的宝？你们心里没数吗？太上老君会轻易给你们，到最后你们求不还不是得偷的抢？不是吧？你们修罗殿的人怎么跟狗皮膏药一样？我走到哪儿你们就粘到哪儿？你们是暗恋我还是怎么着？好，你们说你们不是来偷东西，那你们是来干什么的？既然是来拜见老君，我等自然是有所准备的，怎敢空手上门？这是我林家的传家玉佩玲珑玉，佩戴在身上冬暖夏凉，百毒不侵。这是仙灵花，生长在极寒之地，千年才开一次花，有增加修为、突破瓶颈的功效。这些东西在你们这些凡夫俗子看来或许有些价值，但在我眼里不过是一堆俗物，不值一提。仙灵花不过是最基础的草料，后山有一整片仙灵花田，每年都要采摘不少来喂牛。这可怎么办？这已经是我们林家最珍贵的东西了。我就说你们拿不出什么好东西吧，简直丢人现眼！拿着这些破烂也敢来兜立宫献宝？老婆，这种时候就看你老公的，不就是好东西吗？我有的是。你吹什么牛呢？这已经是林家能拿出来的最好的东西了。你一个吃软饭的废物，怎么可能拿出比这更好的东西？不要耽误我的时间了，从哪里来回哪里去，否则休怪我对你们不客气。哎，别急啊，真有好东西。老婆，你那个装仙灵花的盒子挺不错的，借我用用。林小姐，你就这么放他走了？他就是个骗子。我看啊，他这一去就不会回来了。林小姐，我们店主能看上你那是你的福气，你却有眼无珠选了个废物玩意儿，这下好了吧？被人当众抛弃。谁说的？谁在背后说我坏话？说的好听，你拿了什么回来？不会是随便在路边捡的野花野草吧？你最好真的是有什么好东西，否则浪费了我这么多时间戏弄你，我对你绝不客气。放心，保证让你大开眼界。这就是我的礼物，比那些破花破草强10000倍的好东西。我还以为是什么了不得的宝贝呢，原来就是一根狗尾巴草，路边到处都是的狗尾巴草。我还以为你们这些修仙的都不认识凡间的花花草草，看来你还有点认识。这里还有人不认得狗尾巴草吗？3岁小孩都认识。你这个废物，果然送的东西也跟你一样废物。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拿一根野草戏弄于我！仙人息怒，这人分明就是故意来羞辱斗素宫的，他和这东西就让我来替仙人解决了吧。哼！楚浩，你如此不将斗兽宫放在眼里，是不想活着走出这座山了吗？我看你还是赶紧跪地磕头求仙人原谅。
你们怎么动不动就打打杀杀的呀？世界如此美好，你们却如此暴躁，这样不好不好。能不能坐下来好好讲科学？住手！我看你是找死！听见没有？仙人说你找死，你竟然敢拿一根狗尾巴草来羞辱斗洛宫，仙人已经看不下去了，要亲手教训你。你说的没错，确实该打。对，抽死他们！先抽那个叫楚浩的，抽烂他的嘴！仙人，你是不是打错人了？是他对您不敬，你应该打他呀！你给我闭嘴！再多说一个字，下一鞭抽在你嘴上！请原谅我刚才的无礼，是我有眼无珠，冒犯了贵客。知错能含，善莫大焉。我原谅你，起来吧。贵客，这个东西真的可以送给我吗？当然了，我哪有那么小气，一株草而已。多谢贵客，多谢贵客。贵客里面请，我这就带您去见师傅。为什么？我不服！这明明就是一株普通的狗尾巴草，凭什么他能进去？真是有眼无珠！睁开你的狗眼，好好看看，有这样的灵韵，可能是普通的杂草吗？这样的灵韵必然是万年级别的神草，可生死人肉白骨，就是我师父太上老君见到，也必定会细细珍藏。而你刚才竟然差点将它扔了，你可知罪？不，这一定不是真的，他不过是个从精神病院逃出来的疯子，怎么可能会得到这样的神物？我不相信！独家秘方，农家肥，现场浇灌，牛马不爱花爱草，我早就想好了。你不会是在斗资宫门口？你也太胆大包天了！师傅，有贵客求见。来者何人？所谓何事？老君在上，小女子林若曦斗胆替我家夫君楚浩求老君赐下九转还魂丹，为我家夫君补全魂魄。师傅，这是贵客带来的礼物，是一株神草。倒是个好东西，你们有心了。但是九转还魂丹，老夫炼不了。求老君开恩，只要能救我家夫君，林家愿付出任何代价。不是老夫不想帮你们，实在是原材料不够啊！没有那些天材地宝，老夫如何给你们炼制九转还魂丹？就算勉强炼出来，也是没有任何效果，反而可能有害。缺什么材料？你列个单子，我给你找来就是了。胡闹！你当九转还魂丹是街边卖的糖丸吗？你知道炼制需要什么稀世珍宝吗？万年灵芝、云池灵花、天山雪莲，这三样缺一不可，少一样少一年都不行。这些东西就是咱们店主黑龙大人都未必能找齐，更别说你这个脑残了。你怕是连万年灵芝长什么样都不知道？就这3样是吧？我还以为有多少。行，我马上就让人送。果然是个神经病，他以为这是在点外卖呢，马上就让人送来，笑死我了！狂妄至极！老夫活了这么大岁数，找了几千年都没找到的东西，你竟然说马上就让人送来？不信啊？不信我们就等着瞧。东西送来之后，我要你们所有人都叫我爸。拿个破铁块出来就能找到万年灵芝了，笑死我了！年轻人，你们还是请回吧。这九转还魂丹，老夫实在炼不了。到了，东西已经到了，马上就可以炼丹了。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什么东西到了？是谁点的外卖？我没走错吧？这里是斗力宫，导航说就是这儿啊。是我点的外卖，辛苦你了，跑这么远。刚才你们说的那些东西都在这里面了。这是万年灵芝，品相还不错，挺新鲜的。这是云池灵花，这个就是天山雪莲了，齐活了，3样一样不少。这个傻子，他以为随便点个外卖买点菜就能点到天材地宝，真的是个不折不扣的神经病，狂妄至极，不知所谓。蘑菇当灵芝，韭菜花当云池灵花，萝卜当天山雪莲，你分明就是在戏弄老夫，戏弄斗略宫。我当然不是开玩笑的，这个虽然是蘑菇，灵芝本质上不也是真菌吗？都是菌类，有什么区别？这个韭菜花和云池灵花一样，都是绿色开花植物。这个萝卜和天山雪莲一样，都是生长在寒冷地区的植物，本质是一样的。世间万物说到底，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、矿物质成分都一样。你们别被那些花里草料的名字骗了，一定要相信科学。老君，我早就看出来了，
他对仙家根本没有敬畏之心。请您立即下令将这狂徒驱逐出斗兽会。哎，你们别着急嘛，就让我试一下是会少块肉还是怎么地。老头，你就借我这八卦丹炉一用，我自己炼丹不用你动手，练坏了算我的。不借，你这样的人别说炼丹了，我看你连这个丹炉都点不燃。这八卦炉乃是用三昧真火驱动，非大法力者不能点燃。我要是点燃了呢？老头，你咋办？你要是能点燃这个丹炉，老夫就让你炼丹，老夫说话算话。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，燃！怎么样，点着了？现在我可以用这个丹炉了吧？就算你有本事点燃这个丹炉，那又怎么样？点炉只是第一步，炼丹这件事你肯定做不到。老头，这玩意儿怎么弄啊？是直接把材料整个放进去，还是要切片、切块、切丝？火候要多大？要炼多久？你既然非要撞一撞这南墙，老夫就教教你。炼丹之前，先要温炉。你点燃丹炉之火，火焰烧了这片刻有余，炉温已足，此时即可放入炼制材料。顺序在先万年灵芝，次云池灵花，最后天山雪莲。每放入一样，需间隔9息，不可乱。明白。先蘑菇，再韭菜花，最后萝卜，间隔9秒。材料入炉之后，便是炼丹最为关键的一步——火候控制。这需要炼丹者对火焰温度有绝对精准的把控，高了药材化为灰烬，低了药性无法融合。没有千年丹道修习，断不能把控好这火候。不就是温度控制吗？这个我有办法，简单。所以呢，到底要多少温度才能够炼丹？给个准数，精确到小数点后1位最好。你当真要用这个炼丹？那当然了，温度计是测量温度最科学的工具。你们炼丹靠感觉，估计温度误差太大了。体温器的原理是利用水热胀冷缩的物理特性来精确测量温度，可以精确到0.1度。炼丹的温度需分3个阶段，第一阶段炉温需保持在1200度。没事，我有备用的。这个能测到上千度，现在是873度。老君，第一阶段多少度？第一阶段1200度，持续1刻钟；第二阶段1500度，持续半个时辰；第三阶段1680度，持续1个时辰。明白，就跟烤面包差不多，控制好温度和时间就行。这香气，这是丹韵，真正的丹韵。丹药未出，丹韵先成，这只有传说中的神丹才能引发。九龙九凤，丹成异象，这是传说中的丹生九纹。老夫活了数万载，炼丹无数，只在祖师爷留下的典籍中见过关于此等异象的描述。9层丹纹，真的是9层，1层代表1转，9层就是9转。而且这丹纹的清晰程度，这丹药的色泽和灵韵，比老夫当年炼出的那一炉强了不止10倍。这是极品的9转还魂丹，真正的极品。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这些凡间最普通的食材，竟然炼出了丹生9纹的极品9转还魂丹，这不合理，这完全违背丹道常理。这怎么不合理了？这非常合理。你们所谓的炼丹，本质上就是一个高温高压下的化学反应过程。原料虽然看起来不同，但只要含有的有效化学分相同，反应结果就是一样的。蘑菇和灵芝都是真菌，富含多糖和3头类化合物；韭菜花和云池灵花都含有挥发油和黄酮类物质；白萝卜和天山雪莲都富含维生素和微量元素，成分相似。在我的精确温控下，自然能炼出一样的东西。再加上精确到0.1度的温度控制，和精确到秒的时间控制，炼出好丹药不是很正常吗？老夫炼丹数万载，今日方知丹道之上还有如此境界。9层丹纹，丹生异象，9龙9凤，这是传说中的丹道极致。老夫本以为这等境界只存在于祖师爷的记载中，没想到有生之年竟能亲眼目睹。小友，老夫服了。你那科学炼丹法，老夫虽然听不太懂，
但老夫服了。这一炉九转还魂丹品质之高，老夫生平仅见。老夫为之前对你的轻视向你道歉。老头，你别这样，我就是按照实验步骤操作了一下而已。你要想学，回头我教你，包教包会。极品九转还魂丹，多谢你们替本座炼成了这等神丹。离子，多么美丽的丹药，可惜你们没有福气享用。楚浩，你以为练成了九转还魂丹就能恢复记忆、恢复实力对抗我们店主了？做梦！没有了九转还魂丹，楚浩，你就继续当你的神经病吧！一个魂魄不全的废物能翻起什么浪来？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明天我们店木将亲率修罗殿大军踏平火凤仙门。楚浩、林若曦，你们林家还有那个不知死活的火凤，全都要死！这是店主大人送给你们的新婚贺礼。对不起，都是我没用。我眼睁睁的看着什么都做不了。老婆，别哭了。你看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U盘，32G 的，够存不少东西。这是我刚才炼丹全过程的实验数据，温度曲线、时间节点、原料配比、涂料顺序、压力变化，全部记录在里面了，精确到小数点后2位。老头儿，这是炼丹的详细菜谱。你不是想知道我怎么炼出那9颗丹药的吗？数据都在里面，你照着做，保证能再炼出一模一样的九转还魂丹。小友，大恩不言谢。这炉九转还魂丹，老夫必定为你重新炼出来。老婆，走，回家，明天还要打架呢，今晚早点睡。喝点儿，冰镇的。科学证明，喝甜的能让人心情变好，升血糖，促进多巴胺分泌。楚浩，明天修罗殿就要来了，黑龙是金丹大圆满的修为，只差一步就能渡劫成神。火凤门主不是他的对手，我父亲也不是，整个火凤仙门没有人是他的对手。听起来是挺厉害的。你不怕吗？怕什么？大不了就是打一架呗，打不过就跑，跑不了就拼命。科学家的字典里没有怕字。我爹说太阴玄女是世间最好的炉鼎体质，只要是娶了我，修炼起来事半功倍。所以修罗殿想要我，黑龙也想要我。我从小就知道我的婚姻注定不会由我自己做主，但我没想到会遇到你，一个口口声声说要相信科学的神经病，一个拿着一篮子鸡蛋就敢跟金丹仙人对峙的疯子，一个用体温起炼丹的傻子。老婆，你这是在夸我还是在骂我？都是在夸你。楚浩，明天我们可能都会死，在死之前我有一个愿望，娶我，今晚就在这月光下。行，娶就娶，不过我得找个戒指。老婆，这个行不行？纯铝的轻便耐用，不会过敏。虽然没有钻石，但铝的原子病号是13，锡是14，四舍五入差不多。科学家的浪漫你懂的。很好看，比钻石还好看。我楚浩今天在月亮的见证下娶林若曦为妻，从今往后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有串串一起吃，有架一起打。若为此事，就让月亮掉下来砸我头上。月亮不会掉下来的。那可不一定，万有引力懂不懂？只要条件合适，月亮也能掉下来，不过概率很低，所以我这个事发得很科学。老婆，你真好看。哪有人这么说自己娘子的？紧张？有一点。别紧张，这是科学，人类繁衍后代的正常生理过程，没什么好紧张的。你能不能不要在洞房的时候讲科学？科学是真理，什么时候都要讲。不过，今晚可以少讲一点。老婆，
虽然明天可能要打架，但今晚你是我的新娘。我楚浩这辈子最幸运的事，就是在那条路边闻到了缘分的味道。缘分的味道是什么味道？大概是串串香的味道，麻辣的，很香，闻到了就挪不动脚。楚浩，我有点后悔了。后悔什么？后悔没有早点遇到你。奇怪，力气确实变大了。难道昨晚的洞房还有强身健体的功效？火凤，交出那个叫楚浩的小子，交出林若曦，交出升仙令，本座可以饶你不死，否则今日之后，火凤仙门不复存在。黑龙，你这个叛主的畜生！当年主人待你不薄，你竟敢暗箭伤人！今日就算火凤仙门只剩我一人，我也绝不会向你屈服。你休想动主人一根汗毛！是他们，修罗殿，他们提前进攻了。来得正好，正好试试昨晚洞房之后我的力气到底大了多少。老婆，你在家等着，我去就回，晚上给你做红烧肉。楚浩，你不能一个人去，你没有修为，没有法宝，拿什么跟黑龙斗？他可是金丹大圆满。放心，他有金丹，我有科学，谁赢谁输还不一定呢。对了，老婆，昨晚你问我的那个问题，我想起来了，缘分的味道是什么味道？还有桂花的味道，不全是串串香。一定要回来，我等你回来做红烧肉。为了一个已经变成废物的主人，赔上整个火凤仙门，值得吗？值得，因为他是主人，而你是叛徒，叛徒永远不配与主人相提并论。薛峰，修罗殿的贼子，休得猖狂！林家来也！楚浩呢？让他出来受死。本座今日来此只为2件事：第一，取他性命；第二，带走太阴玄女。其余人等若是现在跪地投降，本座可以网开一面，饶你们不死。谁找我？大清早的，让不让人睡觉了？主人，小心！黑龙他已经……你就是黑龙，那个偷袭自己老大、欺男霸女、专门欺负老实人的黑龙？本座还以为火凤拼命护着的是什么了不起的人物，原来真的只是一个神经病，一个魂魄不全的废物。店主，就是这个小子在兜色宫用蘑菇韭菜萝卜炼丹，虽然侥幸炼出了9转还魂丹，但那丹药已经被属下毁掉了。他现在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废物。很好，既然你找死，本座成全你。裴尚，杀了他，把他的头提来见我。属下遵命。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三体文明的终极武器水滴。看过三体没？没看过，那你们亏大了。省着点用，这玩意儿还挺好使的。回头看看能不能批量生产。主人，那是您的魂魄。本座今日就让你亲眼看着你的主人魂飞魄散。楚浩，灵魂？你确定那不是 LED 灯？这是你前世天地的一魂一魄，只要本座捏碎它，你就会魂魄崩散。灵魂是不存在的，这是科学常识。那你就亲眼看看。咦，好像没什么感觉。不可能！你的魂魄明明在本座手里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
洞房那天晚上，我做了个实验，用量子纠缠仪把我的能量场和天地的能量场进行了纠缠重组。我的魂魄早就不在我体内了，它和整个宇宙纠缠在一起。你要毁掉它，除非把整个宇宙都毁掉。胡说八道！你不信？那你刚才捏碎的是什么？主人，您真的回来了。我好像想起了一点什么。算了，先把眼前的事解决掉。修罗魔体，它在燃烧精血。修罗魔体之下，本座实力暴涨10倍。你那个量子交联能挡得住吗？体型变大需要更多能量供应，新陈代谢会急剧加速，这种状态你维持不了多久。而且你这个状态能量消耗太大，最多3分钟你自己就先撑不住了。地雷针，自制的，材料铜包钢，接地电子小于10欧布。地雷针，本座金丹大圆满，天雷都奈何不了我。我说的不是普通天雷，你看，来了。混沌神雷，不可能！混沌神雷怎么可能被一根破铁棍引来？混沌神雷也是雷电，只要是雷电就遵循电磁学规律。来了。为什么混沌神雷为什么会听你的？不是听我的，是听科学的。原来如此，我真的是天帝。楚浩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只是想起来了，想起我是谁了。主人，您真的回来了，辛苦了。这些年你守着火凤仙门不容易，你不是打不过我，你是打不过科学。当年我太依赖言出法随了，转世之后我忘了怎么修仙，只能靠科学，结果反而赢了。你输给了几千年的人类文明积累。动手吧。这一掌叫物理超度掌，原理是将物质分解为基本粒子。恭迎天地回归！恭迎天地回归！老丈人，您别跪，您跪了，我老婆会让我跪搓衣板的。先把伤员安置好，能救的都救回来。是，主人。你真的是天帝？想起来了，前世是天帝，被黑龙暗算冰结转世。那你现在恢复记忆了，还会要我吗？我只是一个凡人。傻不傻？我是天帝，你是我老婆，天帝的老婆就是天后，比天帝还大。你就不能正经一点？我很正经，科学证明夫妻关系中妻子的地位应当高于丈夫，有利于家庭和谐。天帝饶命，我们都是被黑龙胁迫的。修罗殿从今天起解散，愿意回家的领路费回家，愿意留下的加入火凤仙门。不过走之前把你们这些年抢的东西都还回来，尤其是升仙令统统上交。火凤，从今天起火凤仙门改个名字，叫科学修仙研究院，宗旨是用科学的方法研究修仙，用修仙的资源推广科学。招收弟子不看灵根资质，看数理化成绩。灵根再好，物理考不及格，不收。科学修仙研究院，我物理不好，没关系，可以学。我会亲自编写教材，修仙物理学、炼丹化学、阵法电磁学、符箓材料学，人手一份。楚浩小友，老夫练出来了九转还魂丹，照着你的数据，老夫练出来了。你的气息，你恢复记忆了。刚恢复，用混沌神雷电了一下就想起来了。丹药给老丈人吧，他受伤不轻。
多谢老君，多谢贤婿。这是庆功宴，我让厨房做的，没有鲜灵花，没有灵芝草，就是普通猪肉豆腐，吃吧。这味道，老夫活了数万年，从未吃过如此美味的食物。这就是科学的力量，火候、调料、时间的精确控制，烹饪本质上也是化学。你打算什么时候办婚礼？婚礼不是已经办过了吗？那不算啊，那天晚上就我们2个人，连个见证人都没有，戒指是易拉罐拉环。好，那就办一场正式的。火凤，你来操办，不用太铺张。是，主人。老君，你来当证婚人。老丈人，您做主位，等着喝女婿茶。好，荣幸之至。楚浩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科学证明娶到喜欢的人是概率极小的事件，能遇到你是我的运气。这衣服勒脖子，能不能换个圆领的？主人忍一忍，婚礼就这1天。好看。你的易拉罐拉环呢？换了，这回是真戒指，铂金的，原子宣号78，化学性稳定，不会氧化，上面刻了一行字。你这个人，连婚戒都要刻物理公式。这是用实验室干锅自己熔炼的，纯手工制作。吉时已到，新人拜堂，1拜天地，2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送入洞房。洞房花烛夜，你端2碗盖饭进来。科学证明，空腹状态下人的情绪容易低落，吃饱了才能更好的享受洞房花烛夜，这是生理学常识。好吃，是你做的？用科学方法精确控制火候和调料比例，肥肉炖1个半小时，瘦肉炖1个小时，糖色用冰糖炒，温度控制在160度。你能不能有一会儿不讲科学？能，从现在开始，不讲科学。虽然不讲，但我还是想说，床的弹性系数不错。楚浩，好，不说了。院长，新招的弟子已经到了，一共300人，都在广场上等着。走，去看看。欢迎来到科学修仙研究院，我是院长楚浩。在正式入学之前，有一个摸底考试，初中物理。初中物理那是什么？不是应该测灵根资质吗？灵根资质那是封建迷信，在我们科学修仙研究院看的是科学素养。摸底考试满分100分，60分及格，不及格的进预备班补习数理化，及格了才能正式入学。现在开始发卷，考试时间1个时辰。牛顿是谁？不要紧张，物理是很好玩的，学会了你们就能理解为什么御剑飞行要遵循空气动力学，为什么阵法需要电磁学基础，为什么炼丹本质上是化学实验。院长，我们修仙不就是为了超脱物理规律吗？谁说修仙就要超脱物理规律？修仙是发现更高级的物理规律，然后运用它。真正的强者不是打破规律的人，是理解规律、驾驭规律的人。开始答题，不会的可以空着，但不要瞎蒙。科学讲究实事求是。3毫升灵液，0.5克催化剂，加热到320度，恒温反应30分钟。老君，
进步很快啊，都会用一叶枪了。这一叶枪真是好东西，以前取灵液全靠手感，误差至少30%。有了这个，精确到微升，炼丹成功率提高了5倍不止。楚浩小友，你那炼丹化学基础，老夫读完了，醍醐灌顶。原来老夫以前炼丹全凭经验和运气，根本不知道背后的原理。这就是科学的力量，掌握了原理就能举一反三。老夫炼丹数万年，今日才算真正入门。接下来打算研究符箓材料学，那些符文以前只觉得玄奥，现在看来不就是电路图吗？符文是电路，灵力是电流，画符就是设计基成电路。我已经在研究怎么用光刻机批量生产符箓了。光刻机？那是什么法宝？不是法宝，是科学仪器，能把符文刻在指甲盖大小的芯片上，一块芯片能顶几万张传统符箓。老夫决定了，从今日起拜你为师，专修科学。别，您是前辈，咱们互相学习，共同进步。院长，这些弟子的基础功法已经入门了。按照您的要求，我们用科学语言重新编写了功法。效果怎么样？出人意料的好。以前弟子学御剑要背几百句口诀，花几个月才能感应剑意。现在用您的空气动力学御剑法，只需理解升力、阻力、推力3个概念，配合灵力输出曲线图，3天就能飞起来。您看他的飞行姿态很稳定，因为他知道转弯时要倾斜身体，利用向心力。以前弟子学这个，至少要摔几百次才能悟出来。知识就是力量，这句话不是比喻，是字面意思。院长，我成功了，我真的飞起来了。不错，下次试试超音速。理论上只要能突破音障，御剑速度可以超过声音。记得戴上护目镜和耳塞。院长，属下有一个问题，您当初为什么要把仙门改成研究院？以您的实力，完全可以直接统御3界，恢复天地的威严。统御3界太累了，而且用武力让人服从，早晚会有人不服。黑龙就是例子，但科学不一样，科学不靠武力，靠道理。你觉得地球是平的，我拿出证据证明它是圆的，你只能服气。这才是真正的言出法随，不是说一句话改变现实，而是用事实和逻辑让人心服口服。属下明白了。还在忙什么？设计第2代量子纠缠仪。第1代只是把我和天道纠缠在一起，第2代要做到让任何人都能使用。有什么用呢？用处大了，比如2个人各持一个纠缠态的玉佩，不管相隔多远，一方遇到危险，另一方立刻能感应到，而且可以通过量子态传输灵力，相当于无线充电。那以后我出门，你就能随时知道我的情况了？对，而且如果你灵力耗尽，我可以远程给你充电，目前效率只能做到30%左右。楚浩，你有没有想过回天界看看？天界？你前世是天帝，天界是你的家，你恢复了记忆，难道不想回去看看吗？前几天晚上趁你睡着，我御剑上去看了一眼，天界还是老样子，宫殿还在，阵法还在，那些仙官仙将也还在，他们感应到我回来了，跪了一地。那你为什么不留在那里？你是天帝啊。天界太冷清了，那些仙官仙将对我恭敬得很，但没有人敢跟我开玩笑，没有人会在我炼丹的时候给我端茶，没有人会在我讲科学的时候骂我不正经，而且天界没有红烧肉。科学证明，幸福感来源于亲密关系和意义感，而不是权力和地位。我在天界当天帝那几万年，还没有这辈子这几个月开心，所以我决定把天界也改组成天界科学研究院分院，那些仙官仙将通通给我学数理化去。今天开会主要讨论研究院未来的发展规划。第一，建立标准化修仙教育体系，从小学到大学分阶段教学，小学学基础科学知识和入门功法，初中开始分专业，御剑系、炼丹系、符箓系、阵法系，高中专项深造，大学进实验室做前沿研究。老夫可以负责炼丹系的教材编写和教学。好，老君担任炼丹系主任。第二，成立凡间科技推广部，把修仙界的技术用科学语言重新包装推广到凡间，比如用阵法原理做无线充电器，用符箓原理做集成电路，用炼丹术做新药研发。院长，这样做会不会让凡间科技发展太快失去控制？科技发展从来都是双刃剑，关键不是限制发展，而是建立相应的伦理规范和安全机制，这也是研究院的职责之一。第三，开放招生，不限于修仙世家，不限于有灵根者，只要对数理化有兴趣有天赋都可以来报考，灵根可以后天培养，
科学素养才是核心。最后一条，成立家庭生活委员会。这是什么？专门研究如何平衡工作和家庭生活。院长本人需要按时下班，周末双休，法定节假日休息，加班需要提前申请，由院长夫人批准。楚浩，你说以后我们的孩子会是什么样？太阴玄女和天地转世的基因组合，生出来的孩子应该会很聪明，智商大概率超过140，灵力天赋也会很强。我问的不是这个，我是问你会怎么教他，教他修仙还是教他科学？都教，让他知道这个世界有2种力量，一种叫灵力，一种叫知识。灵力让他能飞，知识让他知道为什么能飞。灵力让他强大，知识让他明白什么是真正的强大。那如果他只想学一样呢？那就不学另一样。科学的核心精神是尊重个体的选择，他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只要他快乐。楚浩，你知道吗？那天在路边你救了我爹，我当时想，这个人虽然疯疯癫癫的，但好像很厉害。那现在呢？现在我知道你不是疯疯癫癫，你是比所有人都清醒。其实我一直有一个问题没想明白，那天在路边我闻到的缘分的味道，到底是什么化学成分？你能不能不要这么煞风景？这怎么是煞风景？这是科学探索，我一定要搞清楚那到底是什么味道，说不定可以人工合成出来做成香水，名字就叫缘分。你这个人，老婆，不管那是什么味道，我都庆幸那天闻到了。我也是。